小婷，看我们这里黑灯瞎火的干嘛呢？停电了。这一排就我们这里停电了，莫名其妙吧？现在会有人来修不？会吧，应该。不修的话，我们就提前放假了吗？也快了，也要放假了，有这两天了嘛。因为现在确实没什么人了。隔壁那里都回家过年了，下面那一条街都没开几个店了。对，都回家过年。现在每天蛋糕店做的分量也很少，因为人真的太少了，所以说每天只做一点点。你看我们的柜子都是空的。还有这边还有几个蛋糕千层啥的都做的少，因为现在人太少了。看这边一路没几个店开门了，都回家过年了，因为学生放假就特别影响生意嘛，基本上都回家过年了，提前回家过年。现在没什么人了，你们放假赶紧回家。因为之前的话我们还有一些高中生嘛，但是28号之后高中生也放假了，所以现在基本上没什么人了，居民有些也回家过年了，回乡下过年了，这边就空旷了，所以说我们这边准备出档回家过年。你想得美，我们还没那么快放假好吧。你们看一下，街上一个人都没有，而且今天又下雨，基本上没什么人，空旷的大街。现在还只有我们家卤菜店人多，因为大家都在这里吃饭，就感觉很热闹。看胖子又在这里偷懒。胖子你在干嘛？吃饭。